咱们想练一只狗进行一个卧下，到底应该怎么去进行训练？首先第一点啊，还是给狗带好拼练，方便咱们去控制它，避免它东跑一下西跑一下。第二步就是啊，咱们手里拿点狗粮，让它去吃，在做的基础上去吃啊。吃的过程中，咱们手顺着下放，另一只手给它继续进行一个辅助，往下去按。等它卧下之后，把手放开，让它吃到嘴里边。这期间有个注意点啊，卧下之后立刻马上给它进行食物奖励，让它吃到嘴里边。卧下，好狗，放开吃，让它大吃特吃。当狗狗卧下之后，它是比较着急的，要挣扎反抗怎么办？咱可以去怼两下它鼻子，弹一弹，给它一些压力。二一个是什么呢？通过手里的皮绳啊，给它进行一个抖动，让它感到难受不舒服。卧下冷静之后不动了，咱们再把食物奖励给它，让它吃到嘴里边。